传授给你一个绝招，听声音就可以知道车子哪里坏了，而且99%它是准确的。听一下这个声音，这是皮带响；这个声音就是半轴的外球笼在响；这个是压缩机响；这个声音是助力棒响；这个就是平衡杆胶套在响；这个是废气阀响；这种是减震器在响；这种是轮胎轴承响。好记不？记不住收藏总会吧，顺便帮老黄点个赞。